是目前家里面最重的猫。它性格活泼好动，爱玩，率直鲁莽，直来直往，不知天高地厚。平时还会跳到主人身上要抱抱。虽然叫猪猪，却一点都不笨。这个叫柔柔，是猪猪的妹妹，活泼开朗，爱思考。叫她的名字大快印里的，是一个聪明又坚强的女猫。它们兄妹是出生1个多月就被认出来的。2019年的9月，中山路上听到小猫叫声，在拆迁的废屋里发现一只小猫。小猫叫得很大声，经过的人都听得到。小猫看见我就朝我走过来，它太饿了，所以乱叫。外面很危险，它想出来找东西吃。我还听到屋里面还有另外一只小猫叫声，叫到小声一点。于是我钻进去看看，结果发现原来袋子里面还有一只小狸花猫。这里什么都没有，只有一个袋子，所以应该是有人用袋子把2个小猫扔到这里来的。屋里面很臭，没有水也没有食物。它们不怕人，所以我断定它们肯定是有人养的。于是我就把它们带回家。到家了，出来了。它们很饿，吃了很多。菊少爷很喜欢它们2兄妹。小狸花猫每次饿了就会爬到我身上面叫，叫到有东西吃为止。好啦，排好队吃饭啦。当时家里面就只有6只猫。平常就是菊少爷帮忙照顾他们2兄妹，菊少就像妈妈一样照顾得非常好，3个都很乖，很懂事。在柔柔6个月的时候，因为一个意外感染了猫瘟，幸好及时发现，送院治疗，在医院治疗了5天就出院回家了。回到家里，在阳台隔离，家里面的所有东西都彻底消毒，而且全部猫都打完疫苗。那段时间就是家里面最黑暗的时间，感觉很漫长。隔离了3个月之后，终于可以回到家里面跟大家一起生活了。对于柔柔来说，重回到屋里面，一切都是那么熟悉，但是又有点陌生。很久没有爬树了，树都不会爬了。现在回到大家庭，一切都要重新开始了。不知道柔柔、猪猪还有菊少爷他们3个还认不认识呢？他们3个都应该还有些印象的。柔柔就很喜欢，因为有人陪他玩。他可能还认得这2个哥哥。一转眼就过去了，都长大了。现在他们都绝育了，每天就在家里面负责吃喝玩乐。虽然家里面环境不是很好，但是对于他们来说也算是幸福的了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祝所有的宠物都幸福快乐，再见。